妈，你怎么还没有睡醒呀，妈妈？嘿嘿，妈妈，你醒了，我要来你的身上趴着我，妈妈，躺在妈妈身上好幸福呢。妈妈，我要离你近一点，趴在你身上，嘿嘿，闻闻妈妈，妈妈亲亲，怎么还不让我亲呢？就亲就亲，不要亲，亲亲妈妈的脸脸。嘿嘿，好开心呀，妈妈！妈妈怎么不理我呀？妈妈，亲亲妈妈的鼻子，干嘛呀？妈妈，你看你头摇着个拨浪鼓似的，不就是要亲亲你吗？再亲亲妈妈的小鼻子，嘿嘿，不让我亲算了，我走了，真是太伤猫心了。我去找姨姨们玩，妈妈再见。